大家好，今天准备去把车子修一下。上次发了那条视频，很多网友联系我，给我介绍了修车的地方，选了一家离我这里比较近的。老板说给我打个折啊，今天先把车开过去啊，看一下到底是压缩机的问题，还是蒸发箱的问题。我把我弟也叫上了，他今天不上班，省得他老是在宿舍玩手机。跟我一起去签哈。来，先喝杯水吧。在增城那边啊，这边过去有20多公里啊，半个多小时。今天修车的话能修好吗？应该修不好，今天等一下得坐车回来。到地方了，看一下到底是压缩机问题还是空调那个蒸发箱的问题啊？压缩机是不是不用拆中控台？哦，这些管路我在那边他都帮我检查过了，都没看到哪里漏。然后散热网之前漏过一次，修过了，换过一个散热网。希望是压缩机的问题啊！压缩机的话就在这个下面，不需要拆那个中控台。也是请一样打压试一下，看一下再确认一下到底哪里漏。你这个车再不修我都不想坐啊。差点中暑了是吧？压缩机没问题。哦，压缩机没问题啊，那就只有是蒸发箱的问题了。刚刚已经确认过了，压缩机打压是没问题的。老板说蒸发箱在下面那个位置啊，然后这里中控台全部都要拆掉，才能换得了。所以的话就要比较麻烦。车种有点绿，看到没有？管道有点绿是吧？对，有点绿，因为它说明它那里漏血种油啊是荧光绿的啊，你看到没有？有点绿。你看灯光是白色的，你照上去有点荧光绿哦，那里面就是穿了。哦，那就换那个吧。老板说这个月已经是第3台日产啊，都是蒸发箱的问题。今天能修好吗？修不好，他说要明天。我不急，他慢慢修，反正我也不是经常开车，还断电。肯定要断的啊！你还要拆气囊，你那上面那些一堆拆完，还是拆气囊啊！哇塞，好，那你先修吧啊，修好了到时候联系我再过来。好，是7点钟下班是吧？对，好的，那我就修好了再过来拿吧。反正我不急啊，因为不用赶时间的哈。车子就放这里修了，老板说一共1100块钱全部搞定啊。他说如果是压缩机的问题的话就便宜点，大概700块钱左右。但是蒸发箱的话，因为人工费比较贵一点。这车子修的话都好贵啊，随便动一下1-2千的，大出血啊！我感觉。这个就跟人一样，要么不生病，一生病就是要花好多钱的。这个也是，这个就是。这车子啊，老是出问题，真的很闹心啊！这空调已经是第2次出问题了，第1次是那个散热网热，换了个散热网花了700，这一次又是蒸发箱花了1100啊！这前后的花了差不多2000块了，希望不要再出问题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了啊，拜拜。给你说个好消息啊，我弟发工资了啊，他还约我们一起去吃饭呢，今天晚上。他发了多少钱？他没说啊，估计5000多块钱吧。那等下去吃什么？他说想去吃西餐，他还没吃过西餐呢，想去体验一下。去西餐的话，要不去吃萨莉亚，那也又好吃又实惠。就我们上次吃的那个是吧？对。还有披萨那个是吧？对。我想要吃披萨，披萨好吃。我也想吃披萨。那等一下跟叔叔一起去吃好不好？上次带我弟去吃自助餐，吃到那个牛排，我弟一直就是觉得很高档，现在高发工资啊，立马迫不及待的叫上我们一起去吃个西餐。还有这个想法挺好的，可以让他多增加一下见识，让他有赚钱的动力是吧？对，等一下可以给他点一下沙拉呀、披萨呀、牛排呀，还有那个意大利面。对，让他尝一下。其实不怕你们笑话，我们自己也没吃过什么西餐，唯一吃过的就是那个萨莉亚。等一下我们也不要点太多，他工资低。我知道，花个100-200块钱就差不多了，走吧。我弟已经在等我们了，赶紧去。闪现到我弟这里啊，罗群，哥弟，啊，吃西餐去，吃西餐是吧？对，好，走。我弟他每次一发工资啊，就是不一样。哎呀，有好吃的，这么高兴啊！西餐除了牛排还有什么好吃的？我也不知道哎，我也吃的不多，去看看吧。我天呐，居然还要排队啊！有这么好吃吗？哦，里面爆满，前面还有4桌人。叔，等一下，我要吃披萨。想吃什么都行。叔叔说想吃什么都可以哈。来，罗弟，第一次吃西餐啊，来，你点吧。罗俊看到这个菜单都不知道怎么下手。没有想着准备多太多，都是没吃过的，主要。给杜杜点一个披萨吧，他刚才说他想吃。可以，给他点一个这个榴莲披萨吧。罗俊，你不是说想吃烤牛排吗？那这两个。那就来一份这个牛排吧，主要就是为了这个牛排而来的。其实我来这里我也不会点菜，主要是怕点的不好吃。这个就是沙拉是吧？对呀。别点，太多不想吃。我也觉得。第一份菜上来了啊，牛排。来，这一份先给你。好好尝一下。刀叉怎么用啊？这个想怎么用怎么用啊？人家说左手刀右手叉好像。来，你们的榴莲披萨来了。我想吃。没有，小朋友。这上菜还是挺快的啊，一下上了5份了。开吃。
我家豆豆最喜欢吃这个披萨了，还有2个这个羊排哦。昨天是不是很用不惯这刀叉？我想用筷子，我才发现这里没有筷子。这西餐怎么可能有筷子？今天我终于用叉子了。我第一点都不含糊啊，直接一整块就往嘴巴里。味道怎么样？看你眼睛都闭上了，应该味道不差。好几个货。呱呱，你真会吃，西皮就不要了。好吃吗？好吃。你要谢谢叔叔。我也尝一下这个牛排。好不好吃？真的好吃。这个披萨怎么样？好不好吃？看看这个羊排，这个肯定好吃，一看着都好吃。哇，我感觉要烤的更好吃，有嚼劲啊。小罗也不用这个刀叉。真的不习惯，那想一整块吃吧，这个又有这个筋，挺好吃。又大块啊！下一位，请问我这几天吃披萨感觉怎么样？好吃是吧？这是值不值？高级感。高级感，这是真正的高级感。今天真的我弟吃的非常满意啊，我也吃的非常满意啊。谢谢我弟请的牛排大餐啊。爸爸，我们今天要去看超级飞侠吗？对呀，你们想不想？想。大家好，前几天刷视频看到超级飞侠推出一个醒狮乐迪活动，就在北京路那边啊，刚好现在孩子也放暑假嘛，准备带他们过去一起玩一下。今天我们就去那里玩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走，出发。北京路那边很热闹哦，等一下我们可以去那边玩一下。好，我还没去过呢。爸爸，等一下我和乐迪拍个照。可以可以，好走。我们今天还是选择坐地铁去啊，坐地铁比开车方便太多了。北京路，我们已经到了啊，我第一次来这里啊。我之前经常来这里，我第一份工作在广州的第一份工作就是在东山口端盘子。那很近啊。爸爸，你看晚上耶。对呀，好大一个乐迪。现在我们已经到这个现场了，哇塞，好多乐迪啊！好多超级飞侠，好多乐迪。小朋友们就喜欢这些。今天是超级飞侠10周年庆典。哦，难怪有个这个活动啊！还有个乐迪啊，去看看。来，我们给你拍个照来，嘟嘟，来。站前面跟超级飞侠合个影。拍超级飞侠的好片的，我们也给他们拍一个吧。好，好多人啊，看来超级飞侠真的蛮受欢迎的。手光看前面，快点。第一次啊，一家人一起拍大头贴，亲子大头贴。因为我们刚出来打工那会最喜欢拍大头贴的。感觉这边跟上下九那边还是有点像啊，这建筑风格。啊，这个是多多吧？扭蛋节。哇，还可以扭蛋呀！哎，看看出来个啥？哇！啊，一起玩啊，只有一个。好开心！看看里面是啥？啊，是一个，哎，不要抢！这个值了，这个还可以当成一个包包哦。还可以当成一个书包啊，背东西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活动哎，乐迪撒下的惊喜包裹，我还可以找包裹。来，我们去找一下，看看有没有。会不会在车底下？应该在这附近。哎，这里呱呱找到了。是这个啊？没拿走啊？应该是可以拿走了吧？看看里面有什么。看看有什么惊喜啊！乐迪的包裹，惊喜马上就有哇！有这个贴纸啊，还有一个乐迪的宝宝耶，醒狮乐迪耶。这个就跟那个海盗船上面一样的耶。对，小版的，好开心啊！今天收获满满。走走走。之前我来这的时候可没这么好玩的。现在肯定不一样啦，不过那都是10年前了。今非昔比。爸爸，我觉得这里好好玩哦。我也觉得。嘿嘿。这还有个超级飞侠的小超市。进去看看，都是卖超级飞侠周边的玩意啊，还有超级飞侠的奶酪棒，来一包。这里还有个宝耶。还有玩的呀，好吃吗？今天我也是小朋友啊。爸爸，我要给他拍个照。拍个照是吧？好。CT 不 CT 呀？CT。这两个小家伙每次一看到超级飞侠就要拍照。那个乐迪才叫大。哇塞，这是我见过最大的乐迪。来，你们到这里给你们拍个照啊。今天这些活动真的太有意思了，感觉我们大人比小孩子玩的还开心。叔叔，你今天开不开心？开心，我下次还想玩。还想来这里啊？好久没来这边了，等一下我们去逛一逛，看哪里有好吃的吧，我们去吃一点。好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大家好，
车子空调修好了，感觉现在就像坐在冰箱里一样，凉飕飕的，太舒服了。久违的动手感觉终于来了。昨天老板发了个视频给我，修的时候把这一整坨啊全部都拆掉了，就是留了个方向盘在这里。不知道这算不算是大修啊？不过有一说一，老板这修车速度真的挺快的。我昨天下午送过来的，今天就修好了。我估计我要是昨天上午送过来的话，昨天就修好了。这次修这个空调还有个意外收获啊！我之前这个音乐啊，就是插 U 盘一直读不出来，现在居然它拆了之后居然能读出来了啊！以前只能听那个导航自带的歌音乐，现在的话我这个 U 盘的音乐也能读出来了啊，太爽了啊！我特意买了 U 盘，我之前还以为买了 U 盘有问题，还买了2个。之前我还特意找了修理店啊去修这个 U 盘问题，然后检查这个 USB 接口它能充电，但是就是读不出来，然后说是这个行车电脑问题啊，他说整个要换掉，要1000多，还好我没换啊。回去我老婆肯定很高兴啊，下次练车不会那么狼狈了。你的车子空调终于修好了，哎呀，好凉快啊！啊，拿去给你。好，我老婆已经在这里等我了啊，舒服吧？舒服。他把这个这一头全部都拆掉了，然后就这个方向盘这个还在这里。爸爸，你这台车子好凉快呀！舒不舒服？舒服。爸爸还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哦，爸爸这个车子啊，你爱看的宝宝巴士又给你看了哟。好了哟，爸爸车子又好了。提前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们装这个不是为了我们开车的时候给小朋友看的，我们是停下来拍视频的时候没空，然后就给他们看，要不然会吵吵闹闹的。豆豆喜欢吗？喜欢。现在还喜不喜欢爸爸的车啦？喜欢。现在这空调修好了，接下来我开车就凉快了。下个钱我兜一圈。你要兜一圈是吧？对对对。那我们赶紧下车吧，此地不宜久留。等一下哈，那我就不在车上了，你小心点啊。搞得定吧？这也是一条封闭的路啊，不需要担心。到时候今年过年我老婆就能帮忙开车了，到时候堵车的话也没那么累了。妈妈也会开车了耶。对呀，妈妈再练一下，到时候就可以开车带你们去玩了啊。怎么样？有空调就是舒服。现在不用担心满头大汗的了是吧？对对对。好了，咱们这个车子终于是修好了啊。我们这个车子虽然不是很好，但是也为我们遮风挡雨了这么多年。也是见证了我们太多了啊。对，从杜杜出生。哪里？从我们结婚一直见证到现在。对。好了，希望以后不要再出问题了啊。好了，咱们这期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了啊，拜拜。多少？有没有超3001540，上面好像是124件。那就是300了。哇，300多个件。哇！再看看水表488，那就是9吨。300多个件，9吨水。好，那这个月水电费要差不多500多。这段时间天气热，基本每天都在开空调。确实，这还是我快到早上的时候，我提前把空调关了，要不然还要更多。之前很多网友问我那个楼梯怎么没门啊，然后我这里是另外一个楼梯啊，有2个楼梯。刚才那个水电表是在那边那个公共楼梯啊，然后我们这边也有一个楼梯啊，只有我们这一家能上，这就特别方便，而且干净很多。又到交房租的时候了，最热腾的一天。发工资的时候是最开心的，交房租是最会开心的。房东把房租单也发过来了，电用了309度，464块钱，然后水的话是9吨，45块钱啊，总共509啊，加上房租1400，1909啊。这次的房租破了我们的历史新高，住了10几年的房子，这次是最高的。这也应该是今年最贵的一次房租了，7月份最热。3伏天。然后下个月我们要回老家。对，也开不了空调。1900多啊。还好当初我们选择了降房租，当初不是1500嘛，然后他给我们2个选择，一个是电费少2毛，一个是房租加100，然后我们选择了加100。对，电费少2毛，1块3的话算起来也没这么划算哦。对，我们住的这里最耗电的应该就是这台空调了，不知道是几级能效，格力的，有点年份了，平均每天大概是开7个小时左右，也不算很耗电。然后我那边那个房间还有一台奥克斯的，我们到目前为止没开过。如果2台空调都开的话，一个月电费至少要400多。我大概算了一下啊，冬天和夏天平均下来的话，一个月房租大概在1700左右，然后1年的话就是差不多2万块钱。不过就算2万1年，现在也比买房划算。你看嘛，买房这边最便宜都要150万，我们住10年的话也就20万，住30年的话60万，是不是？我们买不起才这样说是吧？不过也是你说的也有道理，你就算买房，到时候那个房你老了，那也不是你的房子。是不是？我来广州打工14年了，然后租房租了有13年了，房租是1年比1年贵啊。最开始是150一个月，算上水电费的话是200，现在翻了差不多10倍了。但是我的工资的话涨了还不到5倍啊。有没有人的房租比我们还高的？我说的是住城中村，不是小区啊。今天我们要过来这里吃大餐了。今天好热闹，这个是堂姐，
啊，这个是唐姐夫。现在我们在舅妈家啊，待会我老婆她二哥也过来，还有她表妹。我弟的话今天上班啊，就不叫他了啊。刚刚唐姐他们过来，还给孩子们一人买了个玩具呢。对。等一下我们就去上街那里吃，人多有大桌。那辛苦我弟上班，要不然他肯定也不会去。唐姐，你这是又来打暑假工是吧？对啊，这里按小时算吧？对，按17块钱，因为我做的时间不长。哦，17啊，那工对，价不高。但是做满3个月的话是9块钱。哦，那你做不了那么久。对，因为孩子要上学了。哎，这个表妹来了，好久不见。这个是我老婆的表妹啊，比我老婆小1岁，也是这个堂姐的表妹。现在就只有二哥了啊，我们先去饭店等他。主要是跟春婷他们做，你跟小朋友做吧。好久没跟他表妹在一起了是吧？二哥过来了啊，后面这个是女朋友二嫂，这个还带了他们店的东西啊。还有一人一个棒棒糖，几个小家伙已经忍不住了啊，在那里。这个棒棒糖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不知道。里面就是小棒棒糖，就等你了啊！人到齐了，在座这一桌全部都是广东人啊，就我一个吃辣的。菜也上的差不多了啊，开吃吧，赶紧吃。是不是广东人都喜欢点这道菜？有煎炒猪肚啊。那就是这鸡胸肉。哦，谢谢。以前我弟在这上班的时候，他说这个烧鸡特别好吃啊。哇，好嫩，皮脆脆的。烧鸡要沾这个淋酱，不能回复。那个什么酸梅酱？对，会吃啊。乖乖就喜欢吃这个脆果，好吃吗？吃饱一点哈。现在饭吃的差不多了啊，二哥带过来的水果把它吃了。我是春婷，给多一点。二哥，你现在是卖这个是在店里面卖，还是在外面摆摊卖？路汤啊，路汤也店里面，也晚上。哦。一般是晚上在卖是吧？卖江夏的可以找二哥。上一次爸爸去二哥那里吃了整整一个大馒头，又吃完又打，吃完又打。尝一下这个，没想到这玩意还有这个吃法，里面加了个木梅，好像是。吃多一点木瓜丰胸，酸酸甜甜的，是真的。爸就拿回来的水果好好吃。那我再去吧，那我再去水果，吃个饱。到最开心的环节了，分玩具。这个亲人都在一个地方就是好啊，热闹，时常可以聚一聚。呱呱今天最开心了，吃的、玩的，还手里还拎了一袋，分完了没有？分完了啊！看我老公又在搞他的宝贝了，你确定不再等一等吗？说不定再过2个月就长到7毛了呢。我算是太明白了，这个村这些卖废品的虽然多，但是人家很齐心啊，一直都是6毛。主要放这里，现在天气热，3毛。那也行，现在把它卖了，要不然到时候我回老家还有老鼠。爸爸妈妈，你们又来卖废品了？啊，等一下那个分一点给你好吗？好。这个用了2分算了。可以啊，现在像我们这个年轻人，估计没几个留纸皮的了。如果有地方放的话，留着卖点钱也是挺好。最主要是很多年轻人不好意思留，一般都是年纪比较大的。或者像我们这种有家庭的。还有2大袋瓶子，你猜猜看大概能卖多少？这么多的话，我猜40-50块吧。还好之前摆地摊这个垃圾没卖。对呀，帮了我这好多忙。对呀。又是一大车啊，应该够一顿饭钱了。可以走了吗？可以，去卖完废品，等一下买点好吃的给你们哈。好，不买嘛，是 QQ 糖。全家出动卖废品。5毛啊！哦，怎么才是分6毛？没想到还降价了，5毛了。瓶子是1块5，现在纸皮的话就降了。易拉罐的价格不一样吧？易拉罐是按个卖的，我老婆说。3个1毛1个是吧？总共卖了32块钱。比我预想的少啊！够不够吃一顿？我省就可以。我要这个。你要面包是吧？刚刚在路上他们就说要吃面包啊，这个钱刚好够他们买订面包。你已经吃上了，好吃吗？我要这个。要几根？我俩豆豆要泡芙。哦，这里花了5块，还剩下27，够不够吃个麻辣烫？有点咸。豆豆啊，那就没得剩的给你了啊。下次是直接卖完就给你。你要吃什么？豆腐啊，火腿啊都可以啊。那里还有个大胖子火腿。大胖子火腿你要不要吃啊？给你们看看广州这边的麻辣烫都有些啥啊？蔬菜、豆腐、火腿、肉丸子，还有鸭血啊。
啊，这个是称重的啊，35，哇，超了。爸爸多了8块耶。那你等一下补上好不好？上来了啊，满满一锅。这一份是我的啊，看着有食欲多了，攒了几个月的废品换来的晚餐。我想尝一下你这个到底有多辣。对我来说不辣，你尝一下吧。有辣。是不是？这是麻。你这个湖南妹子要不要尝一下？我弟他吃麻辣烫就喜欢吃土豆，我就喜欢吃这个豆腐。看来你是真的饿了啊！妈，这个屎把我累到了。哇，你打瞌睡了吗？困了？中午没睡午觉吗？没有。赶紧吃完回去睡哈。今天我老婆准备带孩子回娘家了，他们准备坐高铁回去啊，因为我家呱呱还没坐过高铁，想体验一下。待会我就送他们去高铁站。你10号放高温假是吧？对。那我9号上来，10号跟你一起回去湖南。可以，哎，身份证带着啊。下雨啦！那下大雨了，我们不回了好不好？哦吼，这雨下的还有点大哦。老杜，要离开爸爸10来天哦，这是第一次啊，要离开我身边这么久啊。这一次回去的话可以玩12天。能去哪能可以玩8天。你如果想玩久一点，爸爸再休2天假好不好？好。我们高温假是放9天啊，到时候我可能还会休2天年假，因为平时休假的话，我的肚子要上学，没办法，所以就放暑假的时候可以在家玩久一点。要包一个箱子，搞定。够了，夏天的话就够了。平时没感觉啊，他们这要走了，感觉又挺不舍的啊。爸爸，你也舍不得爸爸吗？那你在家里陪爸爸算了，好不好？妈妈你也去。爸爸要上班啊！给你们看看，我家呱呱居然还哭了哦。豆子，舍不舍得爸爸？不舍得。哎呀，还是闺女好。这老天爷还是很给力的啊！我们要出门了，雨就变小了。怎么这么不开心啊？是不是舍不得爸爸？是。爸爸，你也要跟我们去吗？爸爸要上班嘞。今年还是我第一次回娘家，好激动啊！本来呢，过年的时候有打算回我娘家，但是因为小罗舅妈的事情，所以就没有回成。那你要不在你家玩久一点？要不回我家了也可以啊，到时候国庆再回我家吧。不用啊，到时候先去你家玩嘛，到时候国庆再说嘛。其实小罗厂里面的长假还挺多的，好像有4个是吧？对对对，过年、5·1、高温假、国庆。哇，你这样会不会下雨啊？我们去海边。应该不会吧？这么多天呢，总有一天不下雨的吧？回家的心情就不一样啊，估计是每个女人都是这样想的吧。别说你们女人了，我们男人也心情也不一样的。到高铁站了，结果堵在这个口这里了。就这个地方堵了10分钟，我这还是第一次来高铁站呢。突然想起来，我们那边是7号线，直达广州南站。早知道让你坐地铁送我们还方便一点了。我也觉得。1、2、3。那高铁刚好就停在这里。几辆啊8。第一次见这么多高铁是吧？下车了，平安送达。好，拜拜，一路平安，到了打个电话给我啊。好了，拜拜。哎呦，走了，把他们送走了，好久没有过一个人的生活了，这突然一个人感觉也挺无聊的啊，不知道去干嘛。他们在的时候还没感觉，这突然一走啊，感觉心里空落落的。好了，咱们这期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了啊，拜拜。家里好安静啊，好不习惯。今天是老婆孩子回娘家的第一天啊，刚下班回来，感觉好冷清。呱呱没在家，家里没那么乱了，但是突然又怀念起乱的样子了。还有老婆做的饭啊，之前一回来就有饭吃，现在还得自己动手。不瞒你们说啊，自从成家后就基本上没怎么交过朋友了。之前那些朋友看你有小孩后出去玩啊干嘛的，也不怎么联系你了。老婆没在，饭还得吃啊，自己动手。今天没买菜啊，准备这段时间把冰箱腾空，到时候我也要回老家。冰箱有蛋有辣椒，下面还有一筐肉呢，够吃到我回家了。今天就煮的这个本来吃啊，过年带过来的还没吃完，都是一些碎的了，应该够我吃2顿了。他们不喜欢吃这种细的，喜欢吃这种宽的。我老妈她身体不是很好，我叫她不要种红薯了，以后想吃这个的话也不去买了。这个时间咱们再把这个配菜准备好。有段时间没拍过我做饭了啊，估计大家都忘记我还会做饭了吧？下油，把这个辣椒先给它爆一爆，把这个辣味爆出来就可以了。先给它放一边，来煎鸡蛋，再来一个吧。我吃鸡蛋我喜欢煎焦一点啊，就是有点脆脆的吧。也是一样，先放一边，放入大蒜，来煮
煮粉吃了。很多朋友会觉得很奇怪，我为什么不先把肉炒一下？我不喜欢那样吃啊，我肉我喜欢最后粉快熟的时候再放。水开了，咱们加入这个粉，再把刚才这个辣椒放进去，让这个更辣一点。再下入这个肉，调料我也简单，就来点盐，还有上次剩的这个方便面的调料。最后来上葱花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哎呀，搞定一个人的晚餐。可能很多朋友觉得看起来不是很好吃啊，但是其实只有我知道它好不好吃啊，因为我自己知道我自己的口味啊，所以我肯定觉得好吃。够辣，再来个这个鸡蛋，来个瘦肉。自己做饭呢就有这点好处啊，能把握好这个量，刚刚好。我老婆做饭呢就是每次感觉太多了啊，营养太热了啊，把这锅盖好了。哎呀，这舒服多了啊！因为开那个吊扇的话，那个声音很大，太吵。看新闻，现在好多地方在发水灾。昨天打了个电话回去，我老爸说家里也一直在下雨，下好大雨，还好不是这个时候回去啊，要不然完了不好了。应该我们10号回去，应该到时候差不多，应该不会再下了。下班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是我进厂这么多年第一次产生不想干的念头啊！今天又是搞保养，又轮到我进去挖那个灰了，还是像上次一样穿着那套衣服，戴着2个口罩进去干了没多久啊，我就感觉喘不过气来，脑袋缺氧。当时我心里就有一个想法，就是完了，我今天可能要死在这里。我真的有这个想法，真的太难受了。最后坚持到搞完，我坐在那里休息，我足足坐了1个小时啊，我才缓过气来。这个胸口啊，这个气啊一直上不来。事后我问那个老员工，他说是现在天气太热了。我上一次搞我还没这么感觉，因为上一次5月份天气没那么热。上个星期另外一个同事也是进去里面搞保养，出来之后坐在那里一下没缓过来，直接晕过去了。应该就是天气太热了，中暑了。干这个活啊，你不戴2个口罩吧，要吸好多灰进去；戴2个口罩吧，真的很难受。而且就算戴2个口罩，出来之后这鼻子这里啊，这个沟这里全部都是灰啊，不知道要吸多少灰进去啊。用我那个同事的话来讲，这个活每干一次啊，估计要少活2天。现在大家知道我们为什么会有高温假的原因了吧？而且我们高温假9天，实际上只有3天是有工资的，也就是说我1年只比你们多3天假哦，其余跟你们是一样的。回来做饭去了，今天吃的好一点了，把冰箱里剩的这一块牛肉，好吧，再配一点这个小米椒下饭。之前很多人说我炒菜不好吃，是因为这个配料放太少了，今天姜蒜葱辣椒都配齐了。这个牛肉的话我也给它腌一腌啊，之前我从来没腌过。来点盐，酱油，松鲜，再来一点点油，最后来点姜蒜。这么多调料，想不好吃的不行啊！下油，一个人简单炒1个菜就可以了。这天气热，还是要吃点这个辣菜，还有味道。辣味炒出来之后，再倒入牛肉，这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尝一看看够不够味啊？就是这个味，出锅。哇塞！就问你们有没有食欲？今天直接用大碗吃，还好饭煮的够多。开吃开吃，早上还剩了点板栗啊，老家带过来的，争取在回家之前把它吃完。哇，太可怕了！最主要是这个肉实在啊，这么大块，吃得过瘾啊。来，小芳，我看了一下我的那个粉丝发酵。很多看我视频的都是一些年轻人还没结婚的，大家如果找工作一定不要做我这种对身体有伤害的啊。我们这成家了有小孩了，还稍微还好一点。我之前没来这个岗位之前，我一直以为那个粉只是普通的那种灰尘，但其实不是，它是那个油漆粉来的，干油漆来的，把它烤化之后就是那个油漆了，相当于我们直接把那个油漆粉吸进去了，应该是对身体肯定是不好的。我以前刚进这个厂是做那个油，它是那种淬火油，也是要保养的时候也是要下去挖那个铁渣，但是那个铁渣它没灰尘啊，它只是弄得身上很脏，但是它没灰尘啊。虽然味道大，但是我感觉比这个应该还是好一点。这个灰尘你真的防都防不住。我还差18个月的社保，再忍忍，坚持就是胜利啊！到时候不在这里干了，今年不进厂啊，今年不打工。
难怪那么多人喜欢周日节啊！原来这一下班就能领到工资，太爽了。今天我也挣了171。本来今天休息的啊，早上同事打电话给我，问我要不要去周日节，说那边还少一个人，18块钱1个小时啊，早上8点钟做到晚上7点。然后吃饭时间不算啊，扣了1个半小时，9个小时啊，171块钱。说实话，这个工价不是很高啊，而且不包吃。中午在那里吃饭发了13，然后又买了瓶水啊，这晚饭还没吃呢。相当于这除了吃一天就挣140块钱。晚饭我就不在外面吃了，自己回家做算了。感觉这个钱挣的不容易啊。回来的路上买了点蒜苗，今天晚上炒个腊肉来吃。然后冰箱里又翻出来一块牛肉，但是发绿了啊，而且好臭。这个样子了，不敢吃了，可惜了。先把这个腊肉煮一下，煮一下的话没那么咸，而且好洗一点。刚刚我下班了，我那个同事他还没下班，他飞到那边上到9点。我那个同事也是做芹菜的。只要有活干，他就去干。这个时间咱们再把这个配菜准备一下啊，必不可少的辣椒，还找到了半个胡萝卜，把这个蒜苗切断。之前很多人说这个蒜苗炒腊肉好吃，好了，这个腊肉也给它捞出来洗一下。这玩意吃好吃不好洗哦，这个皮就不要了啊，太硬了嚼不动。这颗肉还是挺漂亮的啊。这个肥的先给它弄一边，肥的等一下给它爆一下，没那么腻。以前小时候我吃这个腊肉从来不吃肥的，但现在没办法了，你不吃的话不能浪费了，把这个肥肉给它稍微爆一下。那个时候不吃的东西，想着反正有父母，但是现在自己当父母了。再把这个胡萝卜和这个蒜头给它放里面，再加入辣椒。好像有点油啊，然后再倒入这个蒜叶，可以了。这蒜叶刚好可以把这个油给吸掉一点。好了，出锅。哇，对，香喷喷啊！哎呀，好饿，开吃开吃。尝一下我这个腊肉怎么样？这个腊肉盐也没放，酱也没放，因为这玩意本来就很咸。可以，煮了那么久，现在没那么咸了啊。加上我没有放盐，这个蒜苗把那个盐也吸走了。冰箱里还有2根黄瓜。黄瓜我不喜欢吃熟的啊，一定要把它当水果吃来饭，刚好可以解腻。好多网友问我怎么不去送外卖了，上一次不是那个电动车被偷了嘛，然后有很多网友私信我，说你什么钱都要去挣啊，这下遭报应了吧，活该。说的话特别难听啊，真的，我真的颠覆了我的3观啊。所以外卖的话我就有时候送，但是我没拍视频。哎呀，这个月的饮料发的早啊，说实在的啊。我挺反感有一些人的，他自己呢又不想努力，但是看到别人呢挣到钱了，他心里又不爽。这种人呢，不管是网络中还是生活当中啊，很多，真的很多。我从来不去眼红别人能挣到钱，因为怎么说呢，别人是通过自己的努力得来的，又不是大风刮来的，多劳多得嘛，人家付出了。我不知道那些人为什么好去眼红的，我真的不知道，尤其是那些说风凉话的，真的。还有一部分网友说，我收入不低，为什么还过成这样，这么节约？确实啊，如果我不结婚，我也不买房的话，我到现在手里我至少有100万的现金。说实在的，以我这个用钱的方法，我100万我吃利息我都够了。但是怎么说呢？我既然已经到这一步了，我到了我这个年纪啊，说难听点啊，你很多时候他并不是为我们自己而活，你上有老下有小。所以我一直的想法就是啊，我要存点钱，以备不时之需啊。尤其是像我们这种家庭，真的经不起风吹雨打。我发现有一部分人的想法就是钱是挣来花的啊，生不带来死不带去。你万一出事了，挣的钱又没花到，太可惜了。你确实说的有道理啊，但是我想说的是，你在这个的前提之下，你要把你的家庭照顾好啊。比如说那些父母老了生病了需要钱，你家里有兄弟姐妹的，到你了，你说我没钱，我一句话我就没钱啊，我穷我有理，然后怎么办？这个担子只能你兄弟姐妹给你担，本来属于你的那份责任，分担到你的兄弟姐妹身上去了，给你的身边人带来麻烦了。其实我觉得我们厂里有个领导说的挺有道理的，做人就是不能给你的身边人带来麻烦啊，在厂里你不能给同事带来麻烦，在家里你不能给你的父母、给你的家人、给这个社会增加负担啊。说实话啊，我们都是普通人啊，不要求说给这个社会做多大贡献啊。但是我们也不要给社会、给家人、给朋友带来麻烦。我的想法就是，当父母、当老婆孩子需要钱的时候，我能拿得出来，我觉得这就挺好的了，做到我自己应尽的责任了。我自己个人觉得就是我每天能吃饱能穿好，我就挺满足的了。我没有说一定要过得怎么样去达到自己的一个什么欲望啊，这种。
啊，总之也自己能有吃有喝吧，我觉得就能吃饱，就挺满足的了啊，我要求不高。